哎，那个今天日期哈、哦，我们可以用什么日期与时间函？哎，这个好像还没讲到，不过我们可以先提一下，如果要抓到今天日期的话，你可以用日期时间里面的那个 today。其实如果你用日期时间里面的 today 之外哈，其实你也可以用 now 啦。啊，有没有日期时间里面今天日期嘛？那你现在想说 today 跟 now 什么差别呢？其实 today 就是今天日期，没有时间。但是 now 的话呢，除了日期之外还有时间啊，就是说现在是几分啊、几点几分几秒这相关讯息啊。可是我们不需要时间，所以我们 today。那它没有参数，没有引数哈，所以按确定就可以，它会抓到今天日期。那今天日期之后的话，我要算出它的生日。那怎么算它的生日哈？这个也是日期时间函数，就是可能我们下一个阶段啊，下一个范例就是日期时间哈。那你要怎么样去抓到那个它的生日？可能会有两种做法，一个是年减年就可以了啊，年。那因为这个年我们用民国年，干脆我全部改成西元年好了，这个格式。因为我这边好像预设是用民国年，中华民国历。那你当然如果这样看看，如果你用日期啊，我把它改成用西元的啊，用预设这个好了。2016、1927，那它年龄应该多少？两种做法，一个是插入一个函数啊，这个函数呢就是用 year。year 的意思就是说呢，它会帮你把某个日期里面的年部分抓出来。那我们按确定之后啊，可以抓这个日期，它会给我2016。那但是我不是2016啊，我是它的生日应该是它的年减掉它的生，今天的年减掉它生日的年。所以你后面的话啊，可以把它这个公式复制一下，用减的贴过来，然后把后面这个 F2 啊，把它改成什么？改成它的生日，就是用这个2016减掉1927，打勾一下，89岁 ，OK。但是等一下要向下填满的哈，那向下填满的话 ，F2 这个位置要固定，所以记得哈，把那个2给锁起来就可以了。因为我基本上哈只会列固定在第二列就好，因为向下填满哈它是列会增加，但是栏不会影响，所以其实你只要锁一下。2就可以了，好 ，OK， 打勾，向下填满。这样的话呢，就会把所有的年龄部分都算完了。但是呢，这个一而减一而哈，会有个缺点，什么缺点呢？如果你的逻辑是只要满那个年就可以了，那但是如果说今天他的生日是12月28，假设啦，他的生日是12月28，那理论上他的生日还没到。有没有今天11月12嘛、哦、那按 Enter、哦、理论上应该是88岁啊，可是这边还是显示89岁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们是用年来，我们不会去管月跟管日，所以呢，如果说你今天、哦、假如是要顾虑到那个有没有满、哦、有没有满那个生日的话，那我们就不能用year减year、哦、OK， 所以这个是第一个year减year，这个应该没问题了，就是用year函数去抓到它的年减掉另外一个年。那怎么办呢？这个地方我们就可以用另外函数。那特别注意那个函数很重要，可是呢它是以前是 Lotus 123里面的函数，那因为会有专利的问题，所以 Excel 里面它有保留这个函数，可是它没有把它列到清单、哦、OK， 所以比较麻烦一点就是说你不能用日期实际上找不到那个函数，那个函数叫 dayDiff 啦。那怎么办呢？不过它有保留，那保留的话可是变成说你要用自己打上去的那个函数叫 date 一样 date 是日期嘛， DIF 这个 DIF 应该是什么 different 还是什么，就是两个之间的日期区别，然后呢前括弧一样给两个日期，总共会有三个参数哦。第一个参数是今天日期，要不要更正一下，应该是前面的先生日 DIF， 先前面日期比较前面的逗点，第二个是比较后面的日期，在逗点第三个是一个字串，比什么东西呢，双引号比 Y，
意思是说呢，我要比的是什么？比的是相差几年的意思哦。相差几年是用 y， 当然相差几个月、哦、用 m， 几天就用 d 了、哦、所以它的这个 dative 非常非常的重要、哦、可是它有个缺点，就是要自己打，它不能用差罗函数，这一点要特别的注意哦。哦好，那我们做完之后啊，当然 F2 这个地方2的地方可以把它锁起来，因为等一下一样会向下填满，所以2列固定住， OK 打勾向下填满。那你会发现哦，如果像原来的生日是 2月28、是89没错，可是如果他生日改成12月28，还没到对吧， Enter 他变88，意思就是说呢，这个 DiffDiff 哈，他会去帮你检查他的生日到底有没有满，意思是说他除了会看年之外，还会看月，还会看日，哎，两个比较一下有没有满。当然，如果你今天是11月的12号，其实生日也算到了89岁啊。如果说你今天是11月13还没到，有没有88？反正就差一天也还是不算了、哦、OK 哈、哦。且今天好像有放算国定假日嘛，是不是？14号补假。有的好像补昨天的，有的补，现在也蛮怪的哈、哦。而且又有分，有些人可以放，有些人不能放假哈。那11月12是什么日子啊？国父诞辰纪念日。OK 好。因为这假日常好 OK 好，所以好，那这个地方的话、哦、我们就不过 国父诞辰、哦、这个因为我当这个好、哦、88、啊、再来就老人津贴，到底他能不能领老人津贴，主要根据就是70岁以上，而且是住在新北市跟台北市啊、而且这两个条件要成立、哦、才能领这个老人津贴。那这个地方我想各位先试试看，把 today 跟刚刚我用 year 啦、哦、另外还有个 dative， 不过 dative 我觉得比较重要、哦、OK， 所以请各位试一下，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、哦